我们今天唱这首诗歌唱了很多周啊。那弟兄姊妹不要忘记，这首诗歌跟前一首，它是我们特别摆在一起。记不记得前一首就是隔壁这一首啊？我们特别摆在一起。这两首诗歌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组啊，两首摆在一起一组的诗歌。那下一次我们还会有最后一次，我们会跟弟兄姊妹一起来看这两首诗歌的比较，那更是非常的宝贵啊。那今天我们最后再把这个525这一首来珍赏一下。那525这一首这个第一节啊，他是说到他的经历啊，他在狱中的经历，这里说四围墙垣，坚而固，终日将我禁闭啊。但那这个关闭我的人，不能使神远离。这个经历是非常的宝贵，对不对？这个外面一切的环境可以有许许多多的阻隔，但是呢，有一件事是不能阻隔，就是神与我们的同在。那可是呢，这是一个事实，能在经历里面真正来体验这件事实的人不多，对不对？这个老师跟你讲，连我们在犯罪的时候，连我们去看电影的神都与你同在。这个里面我们就讲了，你看这个彼得带着这几个伙伴，最后就到基利亚又去打鱼了，这7个人嘛去打鱼，说那是堕落的不能再堕落了，对吧？这个主耶稣这复活之后对他们显现了，他们还能去打鱼了，对不对？那这是不能再堕落了。就是在那样一个，而且不止自己去打，还纠团嘛，一起去打。你懂不懂什么叫纠团？现在都很流行纠团嘛，一起去打。这个带头，你想想看，假如今天我们的高雄教会的带头长老纠团，我们一起去看电影，而且怂恿我们说，大家团购啊，这个电影票打折了，大家快。对，你看那当然没有哈，我是举例。那你看这不能比这个更堕落，对不对？但是即或在那样一个堕落里面，神也没有与他们同在。你看，最后一讲，大家都吓得就不敢讲话。这个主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嘛，对不对嘛？在那样一个复活里的主，更是无时无刻不与他们同在。只是因为他们不适应，他们也不习惯，对不对？他们3年半时间跟主耶稣的同在，都是在物质的、肉身的范围。所以主耶稣呢，就要开始刻意的来训练他们习惯主那个无形的同在。主无形的同在远比物质的同在更超过时间空间的限制，也更深刻、更宝贝，对不对？但是这个门徒们那时候不习惯，对不对？所以他们一看不见主，就觉得主不在。那既然主都不在了，那我们何必还在这里死守阵地呢？对不对？还不如自谋生路去，对不对？但是呢，就在他们这个打鱼打到最有灰心的时候，他们还不知道这是主实行的大神迹嘛，对不对？怎么会他们这样都是老船手、老渔夫啊？因为搞一个晚上7个人啊，都是最强的这个最会打鱼的人，搞一个晚上一条鱼都打不到呢，这不是就是最大的神迹吗？这都不是我的发表，这李弟兄发表好几个，是吧？李弟兄说叫鱼给他们打到，这是神迹。李弟兄也说叫鱼一条鱼都不游进他们，是更奇妙的大神迹。那天晚上，对不对嘛？这个当他们往下去的时候，主就在那里吩咐万有，特别是鱼群，闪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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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更奇妙的神迹，对不对？有的人一下就能做生意，只要一下单一定赚钱。那天左下右下怎么下都赔本，这是神迹啊！沉船中到处拉线，哇，这个接第4台，对不对？赚到哇，这个有一天忽然之间哇，全部都收不到钱，都没钱了。这是他姊妹祷告出来的神迹啊，对不对啊？你有没有这个珍赏这个神迹的慧眼啊？对不对？但是门徒们没有啊，对不对？所以这个主只好在岸上再一次的向他们显现，对不对？那个显现问他们说：“小子们，你们有吃的没有？”这7个人搞了1晚上，什么都没打到，你就知道一肚子火。然后这个时候岸上再一个人莫名其妙来触他们眉头你们有吃的没有？就好像我们以前一项考第1名，有一天忽然考了一个0分，考一个0分已经够悲惨了。旁边那个同学说：“哎，你今天考0分了，你这触他眉头啊！”所以你知道这个他们就回答说：“没有，没有2个字，你知道答得很火大。”就2个字骂回去，没有，你是谁？管我什么闲事？但是就在那个时候，感谢他们醒过来，原来在岸上这个人就是主，
那你说这个主为什么要在岸上问这句话呢？就是主在那里提醒他们，这个即或你们在最堕落、最荒唐、最黑暗的时候，我的同在仍然没有什么可以挪得去。但是问题在这里了，这个问题在这里，我们今天不是那么老练，不是那么成熟的时候，这个我们对主同在的感受和经历懂吗？那个感受和经历就会很容易受打伤，好像主的同在会受很多环境的这个改变和搅扰一样。但是盖恩夫人在这里，她是一个非常得胜的经历，对不对？因为她在那里经历四围墙垣，坚而固，对不对？终日将我禁闭。但是呢，她说关闭我的人不能使神愿意。有没有？这是她在狱中最大的一个支持的力量，对不对？你想想看，如果她在狱中有通信的自由，有这个打电话的自由，这个真意外也有人写信来，有人打电话来说刚强站住。我相信所有这些看得见的这些鼓励，绝对还不如神自己的同在能叫他更得着坚固，对不对？但是问题就在这里，就在我们能不能有这种的成熟、老练和沉着就即或是在这样最四下，好像是四面都已经这个绝缘的状态下，我们仍然能那么深刻、那么真实的来感受并经历神的同在。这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操练好，监牢墙垣全变可爱，这个时候他就有一个认识对不对？原来监牢墙垣是剥夺你的自由，现在他认识了监牢墙垣使他更能够专注的、专一的来支取并享用主的同在。弟兄们，这是真的。许多的时候我们路还没有绝的时候，我们理论上也知道主同在，但是我们总是还经不起要用人的手、人的方法来从人得着可以看得见的支援，对不对？那弟兄姊妹，你可以在那里这个用你的人的手来得着人看得见的支援，你也可以在这个时候口说感谢主，神真是与我同在。但是我相信，虽然你可以这么说，你的里面不一定能够有这么坚定、真实的把握。对不对？有的时候我们也说，哎呀，都是主的祝福哎呀，都是主怜悯。这个说是这么说，其实虚虚的。因为当我们在那里说都是主的祝福，都是主的怜悯，我们自己必须承认，还有我们很多的小伎俩在里面，还有我们很多的小办法、小聪明在里面，对不对？但是感谢主，这个戴恩夫人在这里对这件事有一个认识，她反而觉得感谢主，这个监牢墙垣全变可爱。那不是说监牢墙垣真的有什么可爱，那是非常不可爱的地方。但是它可爱是因为它把我所有能从地上、从人间所支取的神的同在的取代品都隔绝掉，迫使我真正在这里绝对专一、厉害的来经历神的同在。对不对？所以他说，因为我神再次同在。那第二节是说到因为他这样的经历，对于人就是周围的人来讲，他就成为一个奥秘。那第三节呢，就是这样的经历，对于他们向着神呢，他就有一种的反应，他对神完全满意，你懂吗？第二节是向着人，第三节是向着神所以第二节他说，关闭我者都知道，对不对？向着人嘛，对不对？都知道，就是他在这个监狱里面经历主的同在，厉害明显到一个地步，连关他的人都看出他不一样，明白吗？保罗不是也被关监狱吗？被该撒关监狱吗？他说，这个到最后，他被关到最后，连该撒家里的人那些御林的全军都知道他被关监狱，不是因为他的道德出了问题，不是因为他触犯国法，他是因为他是为了一个奥秘看不见奇妙的原因。你看这种关监狱是不是高品？高品，那真是高品，对不对？好，他说关闭我者都知道，甚难使我孤单。但是他们却不知道是他，就是我们的主来狱中慰安，就是关闭他人到一个地步，也看见他真的跟别人不一样。所有关在监狱的人都在那里吵闹放我出去我是冤枉的哎呀，再不然就唉声叹气等等这些交割各种门路。怎么在这里有一个人在监狱里面这么安息呢？这么安息呢？这么满足呢？真是太奥秘。所以他对人来讲，他是要有奥秘。有什么？若是主把我们摆在一种的被失去自由、被囚禁的情形，那么你不会被关监狱，你放心。
今天是一个法治时代。我上次举很多例子，对不对？比如说你被放在一个非常不甜美的对答中，或者你所不喜欢的侍奉的范围，甚至就是放在你一个非常这个混乱的家庭里面，孩子什么都是让你混乱。弟兄姊妹，在那个过程中，能不能叫第三者周围在观看的人都觉得你跟别人不一样，你跟别人不一样，哇，那这是一个非常高级的一个属灵的经历这个他们看见你跟别人不一样，但是他们不知道为什么。换句话说，他们会有一个领会：如果别人换成你，别人早就不是抗争就是跳楼自杀。奇怪，你怎么还这么安之若素呢？弟兄姊妹，这就是基督徒我们的生活应该到这个对的所有的外邦人成为一个奥秘，而且是叫他们羡慕的奥秘，对不对好，那这换句话，他不是咬牙硬撑出来，是因为神在狱中来安慰他那他使狱中牢中黑暗变光明并用喜乐充满我。那第三节，因为他有这样一种的经历，所以他对着神呢，你记得我讲，第二节是对着人，第三节他对着神，对着神呢他就祷告。你看第二节非常好的一个反应他就是一个祷告，我们一起念好吧？哦，神，你爱激动我，推换转为负担，我从深处敬拜你，不管时间地点，或顺或逆都无所谓，只要我们旨意相调。我没有时间多说你看到没？这个第三节就是向着神而去，对不对？向着神，他有一种祷告。简而言之，这个祷告你可以看见他对神所有在他主宰里所量给他的环境、经历、遭遇，他都有一种说不出的满意所以他说，不管时间、地点，或顺或逆，都无所要，只要和你旨意相调。换句话就是说，顺也罢，逆也罢，时间也罢，地点也罢，对不对？只要所有这一切是一个帮助，使我与你的旨意更多有所的相调，都没问题，都没有问题好，然后再来最后第四节我们再读一下。这个成为我宝贝，这个使我得力，为我将祸变为祝福，使我口中欢喜。无论何事都得到，只要神我就够了。你看他是不是非常勇敢？到一个地步，他宣告，无论什么事都可以，那是不得了，对不对呢？他说只要有神我就够了。所以第四节开头说，这个成为我的宝贝，这个使我得意。我问你，这个是指什么？如果这里说这个是神来我的宝贝，我们就要去追一追那值得我们追这个到底是指什么呢？那这个使我得意，到底这个是指谁？这个是指什么？来，那个主后的姊妹来。监狱的环境监牢的环境。这个回答很危险，因为很多人都关在监狱里他就在那骂政府骂什么，然后天天闹着要去保外就医，所以监狱本身不会是宝贝，懂不懂？但是呢，监狱或者说囚禁，使你与神旨意调和，他这件事绝对不是这么想你观看看我们观看看，我们就骂神。是什么使你成为你的宝贝，使你得意呢？监狱不会使你得意，是关监狱，结果使你借着这个环境与神调和了，那个使你得益处。所以李弟兄才讲说，苦难不会叫我们得益处，苦难本身不能成全人。很多人像英雄一样，苦难来吧，来吧，来了以后他就骂神了，对不对？他说乃是在苦难中你遇见神，这个就叫你真正得益处。好，谢谢，我们就到这里。